火力军很好奇，乌俄战争打了4年，俄罗斯到底花了多少钱，又花在哪儿了？如果现在俄罗斯的经济，火力军只能说死水一滩。根据俄罗斯财政部自己公布的数据，2026年开年1个月，俄罗斯的经济就出了个开门红，油气收入同比直接腰斩，暴跌了50%。更吓人的是，仅仅1月份预算赤字就达到了 1.7 万亿卢布，也就是223亿美元，几乎花掉了全年赤字目标的一半。钱去哪儿了？答案显而易见，战争。本期视频我们就来聊聊俄罗斯这钱到底是怎么花的，钱又是怎么来的。翻开俄罗斯1月的账本，不得不说，这一次是真看到俄罗斯的大动脉了。先说收入，俄罗斯的经济命脉就是油气。1月份收入同比直接腰斩，暴跌了50%，只剩下大约3933亿卢布，也就是51亿美元，跌到了5年多以来的最低点。有趣的是，另一边非油气收入倒是涨了 4.5%， 尤其是增值税暴涨了将近 25%， 一下收了 1.1 万亿卢布。这可不是经济繁荣的信号，而是因为俄罗斯从今年1月1日起把增值税率从 20% 硬生生提到了 22%。 简单说就是国家手头紧，开始从老百姓和企业的日常消费里抽钱，但这就是杯水车薪，根本堵不住油气收入塌出来的那个大窟窿。再说支出，1月份预算总支出高达 4.08 万亿卢布，约530亿美元。虽然比去年同期略降了 1.4%， 但依然是个天文数字。这一减一增就是那个吓人的赤字 1.718 万亿卢布，约223亿美元。俄罗斯全年赤字目标是 3.8 万亿卢布，这1个月几乎就花掉了快一半。更扎心的是，一位政府消息人士告诉路透社，因为原油价格走弱和出口困难，可能导致赤字会超过计划的3倍，达到 GDP 的 3.5% 至 4.4%。 根据莫斯科时报的统计，自俄乌战争以来，俄罗斯累计的预算赤字已经达到了惊人的2262亿美元。按照这个趋势，恐怕这个数字还会像滚雪球一样持续增长。那么这4年这钱花在哪儿了？仔细回顾俄罗斯这几年，几乎是不计成本的往战场上砸钱。根据基辅经济学院等机构的统计，从2021年到2025年，俄罗斯为军事和安全领域至少拨款了50万亿卢布，也就是约6000亿美元，平均每小时就要烧掉约 1.9 亿卢布，一天就是 43.4 亿卢布。恐怖的是，这些可能只是冰山一角。最近的德国安全部门报告显示，俄罗斯有一个庞大的影子战争预算，他们通过把国防建设、军事 IT 项目甚至人员工资伪装成民用开支来隐藏真实的军费。报告估计，单是俄罗斯2025年的真实军费就可能高达约2500亿欧元，这占到了国家预算的近一半， GDP 的约 10%， 比官方披露的数字高出 66%。 也就是说，俄罗斯国库每收100卢布，可能就有将近50卢布流向了战争。花在哪儿了？其实很好解释。第一，想维持一支庞大军队，高额的士兵薪水、阵亡抚恤，每天都在烧钱。仅到2024年就已拨款约230亿美元。到了2025年，根据莫斯科时报援引分析的数据，仅仅是上半年，俄罗斯花在军事人员上的钱就达到了创纪录的2万亿卢布，也就是约256亿美元。首先是入伍奖金，俄罗斯需要用高额的入伍奖金吸引年轻人参军，这一部分占了4000亿卢布，约51亿美元。其次是军人工资，占了8650亿卢布，约111亿美元。最后是伤亡抚恤，占了7650亿卢布，约98亿美元。2025年全年的人员成本预计超过4万亿卢布，约513亿美元，占到联邦总支出的近 10%。 这还只是账面上能看见的，背后还有医疗、康复等长期社会成本。毫无疑问，这就是个无底洞。第二，维持军工机器全速运转。根据彭博社报道，约1/3的国防预算用在了武器的维修、制造和采购上。第三是填补战场上惊人的装备损失。乌克兰方面估计，俄军被摧毁的装备总价值已超过790亿美元。那么到2026年，在这个大出血的1月到来之前，俄罗斯是靠什么来支撑这场1000亿美元消耗战呢？开战时，俄罗斯坐拥约2500亿美元的流动性储备，也就是攒下来的国家财富基金。当然，家底再厚也经不住只出不进，真正持续的现金流还得靠卖石油和天然气。尽管有制裁和价格上限，俄罗斯通过打折、组建影子舰队等方式，仍然保持了相当规模的能源出口。在2023到2024年，这笔收入每年仍在1800亿到2000亿美元的量级，是维系战争机器的生命线。只要这个钱袋子没瘪，加上家底，战争就能勉强赚下去。
然而，随着战争变成持久消耗战，俄罗斯的家底已经撑不住了。根据基辅经济学院的分析，其流动性储备在2026年初已下降了1半以上。另一份报告更直白地指出，其流动资产已从战争初期的约2500亿美元锐减至约500亿美元。这点钱连填平2025年1年的预算赤字都远远不够，储备无法满足战争需求，油气收入也遭遇了打击。到2025年，情况已经不妙，全年油气收入下降了24%，降至8.48万亿卢布，约1080亿美元，为2020年以来最低，经济已经面临崩盘。现在1月的财政报告似乎宣示着，或许俄罗斯的经济真的要迎来一个转折点了。收入腰斩的背后是国际油价下跌与卢布升值的双杀，这是最根本的经济原因。2025年，国际油价下跌了超过18%，同时卢布对美元升值了约45%。俄罗斯卖油收的是美元，但国内预算和成本是卢布，油价跌，卢布升，换算回来的卢布收入就会双倍缩水，导致财政缺口被急剧放大。其次是制裁升级与关键买家动摇。2025年11月，美国对俄罗斯国家石油公司和卢克石油进行了制裁，增加了交易风险和成本。同时，最大的买家之一印度迫于关税压力减少了采购，并要求更大的价格折扣。结果就是俄罗斯的乌拉尔原油价格一度被达到了每桶38元以下，俄罗斯卖的油少了，折扣大了，收入自然锐减。现在印度更直接不买了。然后是乌克兰的持续精准打击，乌克兰军队对炼油厂等能源基础设施进行了远程打击，这直接增加了俄罗斯的修复成本，降低了出口能力，从物理上卡住了俄罗斯的输油管。1月的腰斩不是突发的，而是长期趋势下的必然结果。然而这边收入下降，那边的战争可不会留情，他们自己也清楚，战争的开支就少不了。根据路透社的分析，在新一年的联邦预算里，国防与安全这一个大项就吃掉了大约38%的总开支。这个预算根本不是为了和平，就是为长期战争准备的。更有意思的是，俄罗斯84%的国防支出都是保密的，其真实战争成本很可能远高于纸面。更狠的是，俄罗斯经济最危险的病症不是现在巨大的收支失衡，而是已经彻底变成了一个双轨制的畸形儿。一方面是军工复合体撑起来的虚假繁荣，战争头几年军工订单撑起了俄罗斯的经济门面，但这种增长全靠国家财政打强心针，一旦财政吃紧，军工订单就会呈断崖式下跌。更关键的是，俄罗斯的军工生产严重依赖翻新旧库存和走私外国零部件，技术底子薄，生产效率其实很低。另一方面是民营经济被抽血，资金、熟练劳动力、原材料等民用领域全部被军工这个黑洞吸走了。结果就是从汽车、家电到机械制造，民用工业全面衰退。据莫斯科时报报道，2025年俄罗斯有多达20个民用工业部门出现萎缩，经济增长率骤降至1%。为此，普京本人也不得不承认，经济增长的大幅放缓，高利率加上强制企业为战争提供贷款，给银行系统带来了巨大压力。据莫斯科时报报道，根据克里姆林宫下属宏观经济分析机构的判断，俄罗斯已符合银行业危机的正式标准，即超过10%的银行资产已成为不良贷款，让所有民营企业都借不起钱来发展。此外，国家的研发投入和基础设施建设基本停滞，这意味着是在用国家的发展未来来赌战场上的胜利。最后，这场战争代价一分不差地压在了每一个普通俄罗斯人身上。通胀是最直接的掠夺。由于战争生产和劳动力短缺，2022年至2025年，俄罗斯的肉业价格上涨了41%，乳制品飙升了62%，天然气、水电气等公用事业费用上涨了43%，民众的购买力被持续侵蚀。为了填补战争预算的巨大窟窿，政府接连提高税收，企业所得税从20%涨到25%，增值税从20%涨到22%，社会民生项目也被牺牲，教育和医疗的拨款比例被压缩至20年来的最低点。这种挤压是系统性的。2026年联邦预算案中，51个国家项目里有18个遭到削减，包括医疗发展、航空工业、能源发展等关键领域。与此同时，对普京个人及其行政机构的供养预算增至3.54亿美元，对外宣传项目的预算也翻了一番。政府甚至不得不计划对笔记本电脑、智能手机等电子产品加征名为科技税的新税，预计在2026年至2028年可带来超过2000亿卢布的收入。雪上加霜的是，有迹象表明真正的风暴可能还未到。据华盛顿邮报报道，普京的经济团队以内部警告，俄罗斯可能正在走向一场2026年第2季度的大规模经济危机。一位莫斯科商人估计，危机可能在3到4个月后。彭博社也指出，克里姆林宫正急于寻找新收入来源，
以弥补不断扩大的财政窟窿。说实在的，克里姆林宫面前其实就摆着那么几条路，首先就是继续借债。俄罗斯央行已经为了配合战争融资，把关键利率维持在16%的高位，好让政府发行的战争债券有人买。就跟我们之前说的那样，拿民众的钱打仗，但这也就是短期能崩的，长期的话是要命的。疯狂印钞和借贷的直接后果就是卢布贬值和恶性通胀，然后是继续加税，并彻底榨干民营经济。目前俄罗斯已经开了这个头，下一步很可能就是针对个人财富的暴利税，对仅存的盈利企业征收重税。这条路的结果就是加速经济的畸形发展，整个国家退化成一座只为战争服务的毫无未来的巨型兵工厂。那么崩溃只是一个时间问题。最后是向外冒险，用更激进的方式获取外部资源，这可能包括向友好国家进一步贱卖国家核心资产，或在某些关键资源上采取更危险的边缘政策，以换取资金。这条路的风险是地缘政治上的彻底孤立和无法预测的冲突升级，或许能换来一时喘息，但会将整个国家拖入更不确定的深渊。无论是哪一条路，本质上都是在走钢丝，要么透支未来的信用，要么榨干内部最后的潜力，要么压上国运去外部豪赌，没有一条是在创造真正的可持续的财富。所以俄罗斯陷入了可悲的死循环，为了支付战争费用必须透支国家经济，而经济越被透支就越难支撑战争。回到最开始的问题，俄罗斯的豪赌还能撑多久？答案已经显而易见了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。各位觉得俄罗斯会用什么办法解决经济问题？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，大家一起讨论。最后不要忘记点赞关注，我是火力军，下期见。好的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我们频道一直在聊真实的军事资讯和武器装备，后台也经常有朋友问有没有值得推荐的入门级模型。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款近期接触到的产品。首先，它的外形还原度做得相当不错，比例准确，武器上的一些关键细节和标识也都有体现，材质也说得过去，拿在手上有不错的分量感。其次，它具备一定的可动性，对于理解基础操作原理有一定帮助，让它不仅是个静态摆件。综合它的做工和可玩性来看，价格确实比较亲民。对于想入门模型收藏，或者单纯想在桌上贴一个摆件的朋友来说，是一个性价比很高的选择。商品链接已经给你们上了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行了解。